Hello， 亲爱的小伙伴，你们好，我是小白。体验服的预约活动已经结束了，而且今天的和平精英有临时更新了。看公告，这次要出新道具了。出生岛新增了猪房，难道能养猪了？开个玩笑，这次更新是和愤怒的小鸟有关。投掷物变成了小鸟手雷，从最开始的苹果，然后变成了雪球、菠萝。现在又成了愤怒的小鸟。魔性啊！手雷分为3种：黄鸟、黑鸟、红鸟，扔出去的颜色也不同。现在出生岛完全成了颜料大战，各种颜色乱飞啊，而且全是鸟叫声。看来现在的和平精英已经快要成了愤怒的小鸟了。目前出生岛还没有更新出猪房，应该是明天出。同时玩2款游戏会是什么感觉？有点期待。大菠萝现在还在，并没有被删除，感觉光子在初始道具上花了心思，要比游戏里的多呀。公告中的第3条还说，游戏内会出愤怒的小鸟氛围，我觉得很可能是对神秘树进行改变，现在也只是在猜测。下午4点的时候可以去那里看看，然后准备明天去打猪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喜欢就请关注我吧。